清熱解毒香茅茶，有效緩解咳嗽、發熱等風熱感冒症狀。準備香茅4支、薑4片、牛蒡子6克、桔梗6克、山慈菇6克、艾草6克、陳皮8克、甘草6克。將所有藥材放入盆中，用室溫水清洗一下。把水倒出，将藥材放进鍋裡，放入香茅、薑片，鍋中倒入1200毫升水，大火煮開。之後轉小火，繼續煮30分鐘就完成了。煮出的茶飲為1人1天的用量，1天分3次喝，清熱解毒，祛痰止咳。試試這款茶飲吧。如果你喜歡的話，請訂閱金菩提宗師 YouTube 平台。